你这是干什么呀？你这是干什么呀？多少回来呀？哦，天天呀！告诉爷爷你需要什么东西啊？爷爷给你准备。佩奇，什么是佩奇啊？听不见，还是听不见？什么火兽鸡？ 天线去拿去了。佩奇、佩戴，还有佩总。下午2点，人民会开什么中国移动视频，视频裁定的检查辅导。我再重复一遍啊！检查辅导。我是李玉宝，我有个问题。什么是佩奇？我再重复一遍。什么是佩奇？ 哎呀！这就是佩奇，漂亮吗？就这个东西，你也挺大岁数，也挺显的。我这孙三岁啊，你是你给哪点东西？你是个有什么？你别动了，你当他是粉丝了啊！你再给我搜搜。你快得了吧，你这口啊，你的，你自己买个，买好一点的，你自己收去吧。这样着急，还有飞将？什么东西这是？ 有护发素要不要？立马找佩奇啊！这个佩奇还真像个小佩奇。佩奇，我知道，但凡没有下过。这个好像跟跳棋差不多吧？<笑>这个事儿我知道，你快说呀！老三媳妇在北京待过，当过保姆。对对对，他一。 就他知道，干嘛去你？我三媳妇儿，我三媳妇儿，是，我玉宝，我问你那个事儿，腿细是什么东西？猪，什么猪？小猪，红的。这个猪也不让刷。 红的非得红的，黑的行不行？花的行不行？能让你刷才怪呢！佩奇那是假的，动画片。什么动画片？那你是到底是什么样的？长得就跟这个似的，不是这样的，这儿圆圆的，鼻子这儿。 回来呀？不回来了？喂？喂？你？ 你不是抱回来吗？哎呀，回来见你，上城里过年去。我不去，你那你不收青砖？哎呀，你这个电话要打不通，哎，我回头给你换一个。不买，我嫌贵。你上车说话呀。我回去拿东西去。哎，先吃饭。这个是，咱不给你拆个抹布。哎，爸，先吃饭，一会儿再拿。我给在这打枣，这是我给咱家敲的核桃。 这我给孙带的礼物，这宝贝。
哎，一宝，哎，你叫我找黑气又找着了。哎呀，不用你了，我已经找着了。我这视频材料就是黑气。我现在全看着了。他爹也猪，他娘是猪，儿子还是猪，也我猪。完了，啊，不跟你说了，算了。